奶奶，宋文游还有别的事儿吗？没别的事儿，我就回鱼档了。听说之前你早在写字楼上当白领了，怎么又回来卖鱼了？之前谈恋爱遇到一个渣男，分手了，不想在他公司干事。林总，找了几天投资人了，也没人愿意跟我们合作。后来我上次演戏让世奇离开我是对的，不然他就要跟我面临决战了。他就是你说的那个臭渣男，看来他是爱你的，可惜啊，没钱哦。你离开他也是对的。谁允许你骗我的？我的爱情只能我自己做主。感谢大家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我已经把房车都卖了，回头会把钱分给大家。李总，我们不走。对，我们相信你会东山再起。对，相信你。这次没有拉到投资，再过五分钟我们公司就要对外公布破产。谁说会破产？是徐总的。徐总投资界的神话。徐总。奶奶，我投一个亿够不够你打翻身仗啊？您不是平时都不愿意见人吗？这次为什么没有？因为你有一个好女朋友。奶奶无儿无女，在我心里啊，你早就是我的子女了。这一个亿就算奶奶送你的嫁妆。你妈妈不是要过生日了吗？我决定出去花2000给她买一个礼物。我已经调查好了她喜欢的品牌了。哎呀妈，这么贵，2000连零头都不够。我妈过生日，等着你掏钱啊，顺便给自己送个礼物。咱这婆婆生日好好过。这个就是传说中的奢侈品店吗？喂，老公，我到了。我坐公交车来的。好。哎，你好，可以把这个包给我看一下吗？这包28000，你确定要买的话，我再给你拿。28000，这么贵啊？这已经是我们这里最便宜的包了。可是这个这么小，能装什么呀？能装下你的公交卡呀。我现在就要看这个包，给我拿下，我看看。真麻烦。谁让你摸了？这个包是不能沾上汗渍的，不然就卖不出去了。这个包不错，您真有眼光，您可以上手感受一下它的材质。他为什么可以摸啊？因为我们希望第一个摸到这个包的是他真正的主人。看你这个样子，买它的话也挺困难吧？我带您去这边看看，我们还有很多新款。忍了忍了，给婆婆买礼物要紧。这外套婆婆说不定喜欢，替她试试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给你。这是什么呀？套头上呀，省得你廉价的化妆品到你的衣服都脏了。你干嘛呀？这衣服不错，我再看看别的。好的。他为什么没有套垃圾袋啊？你还跟人家比，人家又不是坐公交车来的。疯马了，说的好像你能买得起似的。好了，别拍了，脸都拍红了。不嫌脸疼也别浪费函数红蛮腰啊。说说你今天给你婆婆买什么礼物了？别提了，什么都没买，受一肚子气。我要多涂一点红蛮腰，让脸再嫩一点，看他还敢不敢以貌取人。你老公给你黑卡可不是让你受气的。对呀、啊、早知道我就把那黑卡甩那柜员脸上，明天再去一次。就一句，全部还回去。怎么又是你？买不起就别来蹭空调。瞅见了吗？这是黑卡，谁说我买不起的？道具都正上了，不好意思、啊、我们要闭店了。大早上你闭什么店？我们要迎接一位尊贵的 VIC 顾客。 VIC 很了不起吗？瞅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 VIC 就是 VIP 中的 VIP， 一个人就能养活整个店的。能麻烦你站远点吗？你站在这里影响我们店的整体形象。你什么态度啊？你多少钱我就多少态度。哎，我们 VIC 来了，你快去那边去。经理，欢迎光临。李总，我们专门闭店的迎接你，给您保留了当季的新品，我去拿来给你看看。不用给我看，我买东西呢都在我老婆同意了才行，看她喜不喜欢就好。您夫人来了，她在哪里呢？刚被你挤开了。真是好巧啊，怪不得一直我就觉得您一脸桂香呢，原来是李总夫人啊。快快，我们楼上请。你这墙头草啊，变脸的真是快啊，你就一点羞耻心都没有？对不起李总，真的很抱歉，我不知道她是您的夫人，所以我……那也不是你见人下菜碟了。你身在服务行，尊重顾客是最基本的职业道德，别以为你卖奢侈品自己就成了奢侈品。你们这家店有这样的店员，以后我不会再来消费。呀，李总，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吧，我这就把他给炒了。
吵就吵，我去下一个奢侈品店上班。哦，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我在所有的奢侈品店都是 VIC， 你去哪家，我就不会去哪家消费。那边地图有。李总，李总，你妈妈送礼物送她啥呀？再想想。要不我们送她一个包包，让她帮奶奶吧。我开玩笑的。那我出山了，来，老婆，这个。张志清得到了就珍惜了是吧？这才几年啊，对我厌恶甚至了。我不知道怎么了，我这段时间老是恶心烦。你有多久没来那个了？两个月前的。你的意思是？不出声了，走，我们去医院。请问一下，你怀孕之后有什么需要特别注意的地方？哎呀，这名字报告都没出来呢。这叫未雨绸缪，而且我看这样，我肯定是怀上了。这么喜欢小孩啊？那万一生出来不好看咋整啊？文静，哎，文静，给咱们屋里边贴满萌宝的照片，对，多贴点，这样咱们天天看，生出来的小孩肯定好看。再说了，你这么漂亮，那小孩子要是不好看的话，那指定是随了我呀。就你会说话，张世清女士，请进来吧。哎，来了，慢点啊。很遗憾的告诉你，你没有怀孕。啊？可是我都两个月没带大姨妈了，还恶心干呕。你的干呕是因为肠胃的问题。说你了吗？咱别吃那么多长进口。另外，结果显示，你不来姨妈是因为卵巢出现了病变，如果治不好，可能这辈子都没办法怀孕了。据说今天晚上会有流星，想想你们要是看见的话，想是怎么样？对不起。其实该说对不起的是我，我骗了你。其实我一点都不喜欢孩子，你想想，我们要有个孩子的话，得多麻烦，你知道吗？一岁以前，咱们几乎睡不了一个好觉。他上小学得辅导他作业，初中得担心他早恋，高中还得担心他的学业，又为了他操不完的心。长大后，一年到头还见不了两次。但是，咱们要是没有这小兔崽子，得笑死他。我一辈子就只爱你，把你当孩子来宠。没事，我许愿，只要十七能一直开心。真羡慕你结了婚还能做自己喜欢做的事儿，还跳槽到自己喜欢的函数工作。不像我的生活只剩下柴米油盐。你看我这脸，带孩子都带垮了。这可不行，当妈妈了以后要对自己好一点。这套函数红蛮腰送给你，它里面的环肽是专门针对肌肤抗老的。工作的压力、带娃的焦虑，有了它都不怕，还可以抗糖、抗氧，肤感也很温和，跟皮肤皮都能用。怪不得你这么青春永驻，原来全是函数的功能啊。妈妈，我要玩手机。不行，我就要玩手机，我就要玩手机。玩一会儿啊，待会儿给我。感觉好辛苦啊，当妈妈真不容易，我从来都没有体验过。爸爸，我也要看手机。不行，爸爸首先得工作嘛。以前还以为你怀不了孩子，没想到在你老公的照顾下，没两年你就把身体调养好怀上了。有了孩子以后还是你老公负责照顾，你生活是不是没有烦恼啊？其实也有。我要吃。我也要吃。江十七，你已经不是十八岁了，你都是做妈妈了，怎么能跟孩子抢妈妈？这是啥？他那个多小啊，这个才够大的。这个看上去好甜呀，这个才够甜。我也要吃。这个是我老。这十万是我攒的压岁钱，买你老婆一个亲亲。完了，小小年纪就沾染了八九的毛病，你怎么教孩子的？啊，我就这样了，咱们重新一个小孩。去去去，下。